每一次的交易都會在心裡留下一點什麼。尤其是你在追求暴賺的過程中，1次、2次、3次，然後沒賺到錢，痛不痛苦？很痛苦啊！我今年就有1次嘛，我看到很多人MARA 往上拉，然後沒有在最高點清掉，然後下來，然後受傷覺得不舒服，好痛苦，好痛苦，真的很辛苦。我知道真的很辛苦。我過去一直都是這樣，可是我運氣比較好，是我現在回來看。因為我過去早就發生過無數次這些事情了，我知道我檢討的問題的重心在我的標的資訊量應該還可以更多，所以我可能有機會可以更快的轉換。我絕對不會後悔在高點沒有清掉這件事情，因為跟我的交易哲學不符合。很多人說年輕比較有資格承受回檔，不是，年紀大也可以。但是每個人要的事情不一樣。我是個風險偏好者，一直都是，以後也會是。我突然從經濟學人、從 ARK、從各個傳奇投資人的嘴巴裡，我聽到了加密貨幣，就是比特幣這3個字。當我聽到比特幣的時候，你深入他的公司，你一打開，他的背後的神秘人物，竟然有個字，那個英文我永遠忘不了，叫 Peter Thiel。我當初認識這個人是在一部電影叫做《社群網站》裡面看到的。我記得我那時候直播也特別講這件事情。這個社群網站呢，是在講 Facebook 起家的故事，中間有不斷出現的一個名字，就叫 Peter Thiel。他說他投資 Facebook 的時候，大家知道好萊塢的行銷的置入不是開玩笑的。今天有一個人竟然在電影裡被提到3次名字，這個人就是會搞事情的。當我研究到 Peter Thiel 跟比特幣加密產業有關之後，你再去深入研究，你就發現不用深入研究了。他跟 Elon Musk 跟這些人創立的這種 LinkedIn 啊、PayPal 啊，他們都是同一批人。我當時有一種很可怕的感覺，就是要搞加密貨幣的這一群人坐在圓桌上的影響力，有可能逼近國家級元首聚在一起的力量。講了這麼多，還是有個關鍵，我不曉得大家有沒有辦法去想象為什麼會注意到 BTC， 因為它技術面強勢，就這樣。而同時間技術面強勢的有能源、3D 列印、基因序列，還有加密貨幣，一樣嗎？對，你對基本面的理解之後，你要選一個最猛的，那當然就是加密貨幣了。當時的加密貨幣很強，而且它那個強勢不是未來汽車那種轉機股的強，它的強是一路上漲。我如果沒有記錯的話，14000、15000、16000，一下就到2萬了。然後加密貨幣的概念股、礦機股也是一路向上衝，也是漲了好幾倍。很多人會覺得漲多好像會回檔，因為漲太快了。覺得這個噴出的角度那麼斜，可能會回檔。但我跟大家提一個概念是，當一個股價瞬間噴出5倍或10倍的時候，你可以去想一件事情，一個公司會不會瞬間膨脹5倍到10倍？如果不可能，你當然可以覺得沒關係，那技術面大於它的基本面的反應呢，我先賣一些，這個是可以的。可是加密貨幣它是外匯，它沒有任何評估方式，加密貨幣只是認同度的問題。越多人認同，越多人買，應用越廣，需求越高，它就是供需而已。你要怎麼從世界上的方方面面去評估它的供需？沒辦法，所以它的操作會跟期貨、跟外匯、跟台指期一模一樣。這時候你就要小心，這個難度是提高的，所以我決定盯盤。而這個過程就會很複雜，我又同時看了 BTBT， 看了 MARA， 看了 RLT， 當時花了很多力氣比較，覺得這3家公司的優勢是並沒有很大差別，都一樣。所以那時候我開始思考一件事情，我要把我的技術面的本質拿出来，我打開1分 K， 打開5分 K， 一直在比對 RLT 漲一漲，做一做一轉弱，我又轉到 BTBT。
它一轉弱我就轉到 MARA， 一轉過去多了 20%， 多了 50% 的獲利，甚至 BTBT 一晚就漲了 50%， 1倍，這是很快很可怕的事情。大概維持了1個月或3個禮拜，我不確定。後面就開始變化了，這個操作邏輯沒得用，就是開始它的聯動性比對強弱的方式跟我過去學習到的是不一樣的東西之後，我開始有虧損。虧損1次2次，馬上要警惕一件事情了。第一個，現在風向是不是變了？不能這樣玩了。短線的操作邏輯就是這樣。它沒有一個一輩子可用的一招短線，沒有這種事情。短線所有的新發現跟判斷，它的變化都很快，所以我不太願意去做短線，也不覺得最大利潤是來自於這個短線，因為變化太快，精神壓力很大。那我要繼續這樣做嗎？我要轉換嗎？我也可以繼續再抓出一些蛛絲馬跡再下去做。可是說真的，盯盤盯到早上2個禮拜到3個禮拜，蠻累的。我覺得我可能沒有心力這樣做了。現在有2個選擇，第一個是平均持有礦機股，但平均持有礦機股，我覺得還不夠好，因為當時有個標的叫 MSTR， 它的技術面我更喜歡，而且我也對 MSTR 了解，再來我對這個 Michael Saylor 就是他們的 CEO 也花了一點時間研究，所以我決定我就持有 MSTR 好了，買進後一路往上噴，老樣子，上漲該怎麼辦？還是一樣，獲利出現就該冒險，所以600、650、700、800一路加碼打進去，最後噴到了1300，噴得很快，尤其是900到1100、1300，你會覺得怎麼會一下又要到了？那我覺得是這樣，股價噴得快的時候一定要小心。最難處理的就是股價噴得快的時候，因為股價往上噴，它離最後的那個目標價，就是只有神才知道的那個價格，它就接近了。那假設真的有一個世界上秘密的一個數字是它的最高點的話，你每噴出，你噴得越快，你離它越近，你就要做越多功課去換股，這個是一個很難的事情。而它噴得太快了，同樣的，當時研究的標的也還不夠深入，所以我沒有直接賣出。那大概到1300，隔天跌了一根大黑棒，再隔一天好像開高又往下殺，我在那邊開始賣，因為對我來講，這個技術面對我來講啦，有一種以前我們在做期貨，我用的一個方法叫極端走勢，就是我自己很常做的一個參考。但是我一定不會全賣光，因為技術面可能會出錯嘛，有獲利就是要賭嘛，所以一出現之後，我大概賣個2成，賣個多少這樣一路賣，所以一直往下賣。你看從1156、1001、1080、1056，反正就這樣一直賣。我即便是這樣沿途這樣賣下來，我也大概只賣了4成吧，我沒有賣很多。所以最後我清掉的時候，應該是680吧，就從大概1000多就已經覺得弱勢了，但是我還是賣到整個賣到680還700才清空。那這件事很關鍵，這就是策略。暴賺是靠策略，不是靠技術分析。技術分析只能提供買點，而你要持有的策略取決於你想要用什麼風格在這個股市生活。我選擇的是，如果老天給我好運，我有機會賺到翻過去的風格。我從1個月只有賺28000的時候就這樣等了，真的就這樣等。人家說什麼10口做1口小台，我根本沒有，我現在存不到20萬。15、16萬就做1口小台了，然後我就一波要賺1000點，所以我就是等。我常常就是10幾萬賺到5、6萬，然後又沒賺。我就因為這樣20萬賺了200萬，就這樣等來的。你沒有賣，結果股價下跌了，不是你的錯，你的策略、你的風格才能決定你的未來。一個人之所以怎麼成為一個人，一個操盤之所以怎麼會成為一個操盤，是因為你選擇
我們因為我們的選擇而變成我們自己。你沒有做出那個選擇，它就永遠不會發生。你做出那個選擇，你長久下來，你就會成為抱賺曲線的那個人。還是一樣，先相信才能做到。不先相信，你的加碼、你的利潤、你的風險控管都做不到我剛剛講的那些事情，一定做不到。它是有一致性的，它是前後都要對得起來的。它對我來講跟技術面的買點無關，一注意到它，你就發現事情不对勁。今天你利潤一拉開，你不把錢丟進去冒險，你就犯錯。